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原来盘烂台语安尼写盘烂，盘烂有真侪地头，包括阮迄个所在，拢讲做盘烂盘烂。华语的交际应酬，台语讲盘烂，就是人甲人之间互相交陪的博感情。要做生意，就要知影要安怎甲人盘烂。啊，为着要抢这场订单，伊已经甲对方盘烂真久啊。盘烂的烂，烂衫，搓洗衣服，烂粿菜，揉糯米团。人讲烂粿嘛，就是块菜。要做生意嘛，要有本钱，有菜才好烂粿。盘烂的盘，汤盘啊，托盘，吊算盘，打算盘，盘山过岭，翻山越岭，还佫有手盘、手背。有一句俗语，牛骹牛内肉，就是咧讲手盘、手底拢是肉，手心手背都是肉。较早迄个年代，囡仔生济，生活阁无富裕，若是分配了无平均，子女拢会轻婚，怨叹父母大细心。啊，做人父母的有苦无底讲，只好来讲一句：牛骹牛内肉，手盘手底拢是肉。今仔日的台语字盘烂，盘烂，实在真趣味。